已经迈入第五年的 Sakilaya 大型火神祭六号傍晚正式登场，从各地远道而来的 Sakilaya 族人在花莲市国府部落共襄盛举。这个火神祭我们 Sakilaya 以前就有了，这个火神祭只不过就是在各家的时候就有火神祭，就是我们每一个家庭有人死掉的时候，我们首先就是要生火。那我们第一把去祈祷，撒基拉亚族希望族人能够传承并发扬族群文化传统，以告慰祖灵。五年前将火神祭扩大办理，因为在134前有许多祖先就牺牲在清兵的刀枪下，族人感念祖先的灵魂都还在荒郊野外，借以焚烧大型祭屋，希望让祖灵顺着火与烟能够重生。当时死伤的太多了，我们的祖灵都还在这个荒郊以外所以我们用绕祭的来把他们召回到我们第一次的火神祭的时候，就是把他请到我们的火神祭的祭场，把他放在我们的那个祭屋里面。整个持续四个多小时的火神祭过程中，展现出对于文化传统的信念，也更缅怀祖灵，维系着 Sakilaya 族文化的传统。记者高照，花莲市采访报道。